我们在波浪理论的哪一段？上五波，下三波，我们在第二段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财经节》，我是婉伦，欢迎华信投顾邱鼎泰分析师。婉伦你好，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。老师，我们开头的时候有提到波浪理论，我们在波浪理论的第二段到底怎么说呢？我们到底要如何来观察我们现在的台股？好，事实上我在这个股票市场上也接近三十年了，你看我都斑白的头发哦。那这三十年当中，有前十五年一大半的时间我都在做技术教学啊。那后来这大概这将近十五年的时间，我才突然间发觉说，技术教学要配合什么？配合时事。要知道国际股市涨的是什么样子，国际股市在涨什么股票，对不对？相反的，如果国际股市大跌了，投资朋友，台北股市能够置身于外吗？我讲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深思。我怎样了，投资朋友都知道。投资朋友，你为什么不然呢？我们就你自己反问你自己，你没台没机啊，每天晚上睡觉之前看什么电视底下那个跑马灯啊，哦，那是达克道琼，因为你也担心那个影响到台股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很重要。那刚才我们在开场白跟婉伦已经提到过，波浪理论第二段，但是我这个第二段是下跌的第二段。来，我们先从国际图表，再来把它放到波浪理论来谈。嗯，赶快来关心。对，好，你看道琼今年从高档跌下来，事实上它没有入熊市哦，要跌超过20%来入熊市。所以你可以从图表来看的话，它是跌 19.78%， 今年最低。可是你看最近，它从六月中旬到七月有没有？涨了一段，这个在华尔街叫做夏日行情。那夏日行情到底有没有结束呢？到时候朋友，咱讲起来小块惊惊啊。那我用一条红色的线，你知道吗？刚才我们看到我用一条红色的线，有没有？红色线就是说，如果这个红色线一直往上到九月份，有没有都还能够维持红色线是往上的，对不对？那个叫多头惯性，哦，那还在多头惯性，不过已经快要低于这个圈，上面有一个圈圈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哦，那个圈圈哈，我们来刚才看到，纳斯达克也是那个做圈圈，但目前为止都还是多头惯性，好，哦，多头惯性。可是让我们最担心是这个东西，费城半导体。你看红带已经跌破了红线，有没有？啊，哦，婉伦你也看到了嘛，已经跌了圈圈在这边啊，圈圈再过去一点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已经跌破红线了。哦，跌破红线哈，对，所以费半最弱。对，那当我们多头惯性已经失败以后，那到底台股怎么办？好，那台北股市我讲，我们这投资朋友，我们大家都知道啦。如果空头来怎么做？那之后慢慢再说。大家也知道，我这一两个礼拜我一直跟大家讲，要小心，要小心。我检查不跟你讲啊，跟半空啊那年啦，哦，只差没有这么说而已了哦。好，那婉伦刚刚问的好哈，哦，那跟台北股市的话，我们就要联动，是说。多头惯性走到这边啊，因为全世界有没有股？像德国股市，你看是不是也空头惯性的？那红色线是往下的啊，哦。那台股呢，空头惯性，因为我们跟什么？跟费半的联动最高，所以呢，我们没有办法跟得上这个纳斯达克跟得上这道琼。但是最大的困扰就是说，大家一定要了解，现在波浪理论，我刚才说第二波不是上去的第二波，下来哦，就是 A 那个 B 的那一个位置。所以我们在 B 段 B 的位置准备要下来，三波下降趋势。 B 跟 C 的位置，那 A 啊，就是今年从年初跌到六月份，刚好跌六个月左右，将近七个月哦。那通常啊，如果 B 波反弹啊 ，B 波就六月份反弹 B 波，如果再走到 C 波了 ，C 波的时间有时候会是 A 波的时间的一倍啊。不过几年，没有很意外，就明年的这个时候啊，才是重点啊，就是变成中长空了哦。那幅度是。第 A 波，这里 A 波下跌的 A 波有没有？我跟你讲，我们现在在 B 到 C 之间呢，哦，下跌 A 波的这个 C 波是 A 波下跌幅度的一倍，所以道琼跌 19%， 还算好吧？哈，哦，好，那辉达是费半 ETF 的最终权重股，所以我们来看看这到底有没有机会？这个费半到底会不会跌破那个圈圈？已经跌破那个圈圈，会跌破那个最低点吗？哦，完全猜都知道嘛，机会很大。为什么？因为辉达盘后它是 ETF 它的权重第一名嘛。他快要跌破那个红点了齁。好，那 Intel 呢？ Intel 是我们看过 Intel 是跌破五年低点啊。对。他是费半的权重股啊，辉达也是啊。啊，如果这两个都在破底的话，大家完蛋了齁。好，那伊斐电南电今天南电差点跌停。是啊，对的，窄板的 ABF 窄板。这就大家，如果你熟悉我，如果熟悉我的讲法，就知道伊斐电还有什么叫星光电工。对，你看一个晚人都记住啦，啊。你看他今天一大早就中错了。所以我们的星光电跟星星跟南电就很惨。马士基。代表全世界最大的航运股，对啊，那这个状况，哎，你看图形就知道，我还解释什么？
对不对？好，那台积电就是跟费半联动。那么航运指数跟我们的台积电跟我们台股又有什么样的相关性？当然啦，等一下我们就会提到。我们先从费半联动到辉达这一些有没有、啊、再联动到什么台积电。所以国安基金一直在复盘台积电。是。这是错的。哦、这是错的。如果将来啊齁有一天我们台股跟着大跌都是国安基金的责任。所以其实要护盘。先对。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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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不要跟着国际股市做，不是太早去护盘。哦。这样懂意思吧，国际股市如果这样的话，所以千里之堤啊溃于蚁穴，那个蚂蚁的穴，这个蚁穴我就是说台积电就是国安基金，你一直护一直护啊，外资都一直倒给你啊，你那也丢。联发科也是不太妙啊，对。费半也不好啊，大力光呢那就要看拼六九月七号 iPhone14 带的怎么样啊，可是全世界这个有机会再跟大家讲，全世界的光学都很差啊、哦。好，南电是这个样子，你刚才讲过了吗？南电合理吧？因为什么？来考一下，叫什么？以斐电。对啊，这个呢叫什么？电工、啊。星光电工，你看网络都熟了，你还不熟的话就欠骂了、哦，对不对？告我乖哈、哦，股市不是自己想要怎么样就怎么样啊，不是基本面。哎，这个锦硕破底呢，对不对？长荣呢，刚才讲的长荣也破低了，快要破低了啊！到底要不要参加减资呢？啊，你想想啊，看看马士基，你再想一下吧啊、哦。阳明呢？也快要破地啦、啊。对。那长荣如果破地的话，阳明能好到哪里哦？这都是触鼻盖啊，对不？看看周围啊，吼，背后嘛，嘛半条命啦。哦，恭喜大家，万海破底啊。是。这不能骗人吧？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们投资朋友，你把我的东西稍微做复习一下哈、哦。宛轮这么漂亮，多看一次我几次我们的节目的话，你一定会收获良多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谢谢老师的分享，也记得加入老师的 LINE 跟 Telegram。财经简述，我们下回再会，拜拜。拜拜。你是否还在彷徨？面对人生许多选择却无能为力，每天通勤时间都在思考日以继夜工作是为生存还是为生活，你值得一个更高效的方式加值你的人生。9月4号星期天 Zerview Hotel 女任新时代论坛，邀请四位跨时代女性，台湾第一位极地旅游探险员陈千华，白稳巴黎行动艺术家、两性作家杨雅琴，还有阳光伏特加创办人陈慧萍，竞读五郎郑依林，畅谈追梦逐梦、家庭平衡、职场与领导学。名额有限，赶快扫 QR Code 报名吧！现在报名还有精美手账、精油货币盒，让我们迈向更自信美好的自己。